又来海边了啊！发现一个皮皮虾，收它，给你找个男朋友回家。发现一个小八哥啊，正在瞅啥呢？你瞅啥呢？卧沙卧不进去了吗？收它，会变颜色啊！收它。发现一个派大星啊，送给我点赞、点关注的小宝宝们，收它。发现一个顾头不顾尾的家伙啊！哎，出来，咋了？什么情况？晕了？收它！哇塞，这是啥呀？我的个天哪！哇，原来是个小泥螺呀，非常的好吃，收它。又发现一个大猫眼螺啊，这个好吃啊！哇塞，快看，全是肉！哎呀，还跑嘞！速来我这直播间啊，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，看我赶海直播喽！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又来赶海了啊！刚一下来发现一个大螃蟹，收它，还给我跑！哎呀，跟我练拳击呢，收！哇塞，发现了2个泥螺，快看啊！这个泥螺是特别的好吃，收它！住在海边的人都知道啊，用开水烫那么一下就可以吃了。收！发现一个大海螺啊，瞅瞅，哎呀，是个不大，但是也特别好吃，收它！来了个皮皮虾，正在烤图呢，你干啥呢？来，过来！哎，收你吧，跟我回家，起锅烧油。哇塞，发现一个好货，原来是一个鲍鱼哈，哎，吸得好紧呢。哎，把它拿起来给看一看哦，好玩，快看，收它！发现一个小爬呀，哇塞，这个小爬呀，好不好玩？收它！速来我这直播间看我赶海直播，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好多铁们让我给他抓个杀马特蟹，今天他来了啊！这都是小小的杀马特蟹，这些小球球都是他整出来的，这个咱就不要了啊，放了它。发现一个大虎头蟹正在卧沙啊，快看，赶紧卧啊，赶紧藏呢我找不着你为止，快点，赶紧的，要不然我把你带回家起锅烧油。哎，别藏了，别隐藏了，这个虎头蟹大不大？收它！哇塞，发现一个龙尾鱼，祝大家给我点红心。点关注的啊，年年有余，收它！哎，又发现一个螃蟹啊，快看！哎呀，给我出来，正在睡觉呢，做美梦呢，收它，跟我回家！发现一个正在张着口睡觉的青口贝啊，你瞅瞅，哎，傻了吧？里面有没有珍珠啊？收它！速来我这直播间啊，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，看我赶海直播喽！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又来海边了啊，来赶海了啊，发财了！我的妈的，这个是啥呀？哎呦我去，是个壳呀！我去，这是个袋子啊，海中的海粽子啊，收它，非常的好看。发现一个正在跳舞的鱼啊，龙尾鱼啊，瞅瞅啊，这小样子啊，收它，赶紧跟我回家，来吧！哇塞，发现一个虎头蟹啊，今天虎头蟹怎么这么多啊？因为是退大潮的原因嘛。哇塞，这又来一个，哇塞，收它，赶紧收它啊！发财了，拿着，收。哇塞！发现这么大的鼓包，一定是有大货的啊！发现一个大的赤甲红，收它，给它回家起个锅，变个颜色，收。哎嘿，来了个派大星的啊，非常漂亮啊！瞅瞅啊，这个咱就收了啊，收给我点红心、点关注的小宝宝们，收它。发现一个正在自己打自己的螃蟹啊，你看看，还是个杨过呀啊！收它，都来我这直播间看我赶海直播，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又来海边了啊！大海又退潮了啊！刚一下来发现一个张开缝，哎，收它！发现一个枝叶啊，也会卧沙的，你瞅瞅这小速度啊，没谁了啊！再卧一个来，赶紧的来！哎，他咋不听话呢？不听话把它给收了啊，带回家。好，非常的好看呢啊！瞅瞅，收！哇塞，发现2个相亲相爱的小螃蟹啊，这个咱就不要打扰它了啊，这个不收，嫌弃。哇塞，发现这么漂亮的一个小吃虾正在卧沙，哎，出来，非常的好吃啊！这虾收。隔老远我看见一个球球啊，原来是个八爪鱼，卧沙卡住了吧，铁啊，嘿，还害羞嘞，收它。发现一个藏的非常不专业的螃蟹啊，你说说，哎呦，这大钳子好厉害！速来我这直播间啊，看我赶海直播了啊，拜拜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来了，兄弟们，马上要来大潮了，大潮有大货啊，都带你们去抓货去，走。嘿，发现一个大的赤甲红啊，咱把它给收了啊，它在等我跟我回家，收了。来了一个皮皮虾，正在打洞的皮皮虾，你瞅瞅，嘿嘿，跟我回家吧，给你来个盐焗皮皮虾，收了啊！快看，又来了个梭子蟹，这个梭子蟹现在的这个季节非常的肥呀，养过呀，是个单腿啊，咱把它给收了啊！嘿嘿，快看，发现一个石头底下趴着一个大八爪鱼，哇塞，还跟我装呢啊！
带状也不行，可能是受伤了，你瞅瞅，退潮了回不去大海，咱把这个也给收了啊，兄弟们，真是好东西啊！你瞅瞅这个眼珠子，哇塞，好吓人啊！收了啊，速进我的直播间看我赶海直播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